这次要来介绍 Ranking 工具的 SERP 排名功能。那我先简单说明一下什么是 SERP。SERP 它其实就是 Search Engine Result Page 搜寻引擎结果页的缩写。在 ACO 操作的流程里面，它通常会被放在比较成效监控的阶段。我们可以根据 SERP 排名的结果去判定说特定的关键字它的搜寻意图有没有出现改变，也可以借此去思考说需不需要进行行销策略的调整。接下来会直接带大家 demo 一次这个功能，它会被放在关键字规划的这个选项。那我们点选一下这个 SERP 排名，好了之后，这边会出现资料筛选的一个栏位，然后我们可以来先选择我们要的专案。好，那我就先选这个 demo 用的网址。如果我还没有进行专案绑定的人，可以先到专案总案这边进行网站的绑定。在这边的话，我可以去选择我想要查看的关键字是哪一个。那我就先以柠檬西西里咖啡这组字当范例。中间这个区块我可以去选就是 SERP 排名的资料的区间。那我这边就先选从7月开始到8月底的2个月。好，最右方这个栏位的话，它会去让你选择日期的区间，总共有4个选项，1天、3天、7天跟1个月。那我就先选7天。接着我们可以看到，就是下方其实会出现2种资讯，第一种是折线图，第二个是以日期为区间的网址。那可以来先看上面这个版位，最右边这边它有5个网站。那这5个网站其实是我们指定的区间里面最近一次的资料时间排名在前5名的网站，它会预设在这边，然后它会用5种颜色的颜色区块去呈现。在这边的话，我也可以去点选说我还想要看的网站。那因为我今天想要看我自己的网站，所以我就会去做输入。好了之后，对，这边可以看到这是我新增我自己的网站。接着就先来说明左边这个折线图，这边可以先看到2件事情。第一个的话，我先看我自己的网站。我的网站在7月1号的时候，它的名次其实是0。那0这个数值在系统中其实就是没有进入排名的意思。然后它到7月8号的时候有在第30名，接着它的排名大概就是维持在25名左右。第二个我们可以观察到的是，其实是这个湖水绿的这一条折线，它出现了一个巨幅的成长。这个时候我就可以去看是不是有其他品牌的网站在做相关的操作，然后我就会对应过来看，发现的确这是一个品牌的一个官网，它的排名是在7月22号左右开始进入前10，然后之后排名就一直蛮稳定的维持在前10名。所以顺势来说的话，我可以去滑动到7月22号这一天，去找到对应的网站。对，那我们这边滑鼠游标移上来，它这边都有网址可以去做点选。好，把它复制起来之后，我直接在网址列这边输入，然后就会发现，对，我刚刚的推论是正确的。它这边是一个品牌的官网，然后有去写这个关键字相关的一些资讯跟内容，所以我可以从这个功能去看到说，是什么样类型的网站，它做了什么样的内容。下面这个栏位，我们可以除了看到像是比如说有竞业对手的出现之外，再来第二件事情是去观察它的搜寻意图有没有出现变化。举例来说，在2023年7月1号的时候，在搜寻结果页前10名，可以发现有2个版位是 YouTube 的影音版位，然后大概有2到3个版位是媒体类型的网站，也有2到3个是部落客类型的网站，剩下的话才会是品牌的官网。接着就可以直接拉到最后面来。其实像是 YouTube 的影音版位，它反而掉落到前10名之外。那取而代之的是媒体类型的网站有增加，然后再来的话是部落客类型的网站也有增加，然后才会是品牌的官网。以柠檬西西里咖啡这一组关键字来说的话，它的搜寻意图的确有出现一些变化。如果是以 ACO 的操作角度来看的话，我们就会去思考说，除了我自己官网的内容操作之外，有没有要去进行行销策略的调整，比如说去和部落客做一些合作，或是跟媒体类型的网站去做一些文章的合作，来维持我这个关键字在搜寻结果页首页曝光的机会。以上就是这个功能的一个简单的分享。